沈州，你干嘛？这不是你想要的吗？你在想什么啊，无言？到底喜不喜欢我呢？算了，他又没表白，那就不算。你偷听我说话，你！你话说那么大声，我很难听不到。披上，小心别感冒了，到时候传染我。你就不能说点人话呀？你身材还行吧，到时候准备不戴眼镜了，你就当我的眼睛，这样你随时都可以光明正大的看我。看什么看？生命在于运动。我没有在高兴。沈总，吴小姐到了，请坐，请。沈副总好。沈副总好像已经有很多年没有人这样称呼我了。小酒怡情，吴小姐不介意吧？对不起，工作时间内我不喝酒的。现在不算是私人会面吗？只要是跟沈总有关的事儿，都是公事儿。我既然受雇于人，这点职业操守还是要遵守的。就喜欢通透的人。那我就直说了，今天约吴小姐来是想请你劝沈周去国外手术。具体的资料你已经看过了吧？视力报告我看过了，上面说他之所以看不清，是因为当年脑部受创，淤血压迫了视觉神经，再不手术就会失明，是真的吗？不止，绝对不止，他再拖下去，迟早会要了他的命。那他怎么从来没有提过？他敢吗？遇见你以后啊，他变得有人味了，可胆子却越变越小。那畏手畏脚的样子，哎，可惜我大哥已经不在了，我成了他唯一的亲人。可您也没有善待他，不是吗？即使连我这样的小角色，都能被您当作利用他的棋子，这种情况下，您为什么觉得我会帮您？不管我跟他在经营理念上有多大的冲突，血缘是我俩都扯不开的牵挂。一个不管闲事的沈周对我的威胁，远不如外面那些狼子野心的人大。某种程度，我是需要他的，哪怕
把他当成一个傀儡吗？即便是傀儡，也是活着才有用。我不想在你面前装什么伪善，但最希望他健康活着的人是我。他已经不能再这样拖下去了。我已经约了专科的教授，亲自开刀，可他还是拒绝了。沈总是一个很有主见的人，只要是他不愿意做的事，谁都劝不动他的。你能啊？当一个人有了牵挂，就会产生欲望。沈周的欲望里一定有你。比如说，见到你。你如果见过失明前沈周的意气风发，就一定会明白他现在的颓废不堪。吴小姐，你愿望里没有他吗？